来呀，上货，一个黑瓢，哇！兄弟们，昨天到现在，这个大雨啊是一直没有停过。帐篷这里经历了狂风暴雨之后，是一片狼藉。我这个排水沟呢，挖的太大了，这个雨水全部滴在这里，以后它就顺着这里流下来了。这个地方还好啊，但是这里面就不行了。之前3000在这里睡觉，挖了一个坑，所以这里就积水了。把他骂了一顿，他就生气了，他就在那里不动了。你看，要想办法在这里把水排出去才行，不然的话这里没法下脚啊。早上起来呢，这里那个杆子在水里面了，我们先看一下是不是有鱼啊？我们先看一下这里是不是有鱼上钩了。一定要有鱼，一定要有鱼。没有，脱了，脱钩了，白开心了。咱们补点窝子，吃个早饭，我们就来钓。蜂蜜嫩玉米，我们把这一包补完。OK， 我们吃完面就直接过来开搞啊，简单一点啊，吃个面，一吃就是2包，有钱，大气。开吃开吃。其实下雨天也好，这里一个人钓鱼的都没有，全都是我的啊！吃完饭我把这个排水沟一搞，我就上去搞一下，好吧？吃完我们就要把这个排水沟加固一下了，不然这里全是湿哒哒的啊！我们再挖一条沟过来。好，这个帐篷边边这个水就可以直接溜到这里，也要顺着这条沟排出去。以后就是这下面的水了，下面很多水，我们要给它搞个沟排出去。OK， 这里挖了一条，这里挖了一条，这样顺着走，然后这里面再挖了一条。接下来我们就上钓位看一下有没有货，搞几条大鱼。我们还是开一份蓝鲫来钓，然后再开一份散炮来诱小鱼，让它更好的下底。蓝鲫青春版啊，这是散炮。如果不带散炮的话，小鱼会特别多，这个饵料可能会下不到底。来了，兄弟们，上货！有点力，咦，上货上货！第一条，先来一条鲤鱼，这条不大啊，1斤多一点，先丢到腹里面。来了，这个口是瞬间下去了。这是一条红眼，哎，这条直接提起来。这种红眼有个3、5条，我们就用来吃鱼生，那就嘎嘎棒啊！可以，不要搞伤它，随便搞伤一点它就养不了啊。我们先把它放下去养。来呀，上货，一个黑瓢，哇！这是什么啊？鲤鱼。小鲤鱼，我们就直接提了。小鲤鱼，来了！哎呀，我正在弄雨伞，他就给我搞了一个偷袭。不要那么急吧，等会把雨伞搞好先嘛。嘿，嘿嘿，哎呀，
对了，这条要大一点啊，这条有2斤了。来，上货！哎呀，怎么越钓越小嘞？嘿嘿，太小了，现在越钓越小。全部给它装起来，到时候一起给它放了啊！我看一下我能钓多少先。上货！哎，这么小。来了，这个是顶漂的，哇！怎么全是小鲤鱼这一窝子？啊，太小了。兄弟们不钓了，现在这个窝子里面全是鲤鱼啊！而且今天的鲤鱼特别小，钓了7、8条都是鲤鱼，然后只有一条小红眼。为什么草鱼它不进来啊？不管它了，我们继续补窝。明天呢，我就决定早口守一下玉米这里，看一下能不能收草鱼。以后下午我就去钓短竿，看一下短竿有什么好货啊！